每一个季节都有，对吧？所以说医院这地方就是这样的啊，全年无休啊。但像我们科相对来说有季节性啊。现在这个季节的话，这种呼吸系统疾病呢，还是相对来说还是少一些，对吧？夏天嘛，暖和嘛，这阳气最足的时候，所以说这种虚损的疾病、虚寒性疾病，它一般在夏天的症状会轻一些，至少会轻一些，对吧？不一定说完全消失。老慢支这病人，你说让他不咳嗽不吐痰，像治咳的朋友，对吧？那常年都是慢性的咳嗽咳痰的症状，这个符合他的一个疾病的特点，对吧？但是有季节性啊。它的加重很多时候其实是和一些特殊的季节的一些特殊的感染相关啊。所以说为什么我们说在一些流感季啊，尤其是我们说这种基础病比较多的、年龄比较大的，不建议大家去这种人比较密集的地方，就是这样的，增加感染的风险，对吧？一旦感染了，可能会引起一些原发病，包括一些基础病的一些加重，对吧？所以说但不是绝对的。那你能不买菜吗？对吧？那你总得出去买菜吧，总得去菜市场，总得去接触人吧，你得出门吧，所以难免的接触啊。那免疫力低的需要戴口罩，戴口罩多少还是会管一些用的，不能说没作用啊。大家多注意，关注我，带您学习更多呼吸健康知识。